果然钓鱼佬才是地图上的 NPC。为了钓鱼，他们可以刷新在任何地方。就这么说吧，钓鱼佬可以出现在任何有水的地方，只要是能找到鱼，哪怕让他们爬墙锁降，亦或者穿隧道，都完全没有问题。就比如下面这位钓鱼佬，曾经有个探险队，为了给当地找消失的水源，那是攀岩、锁降、钻洞，费尽千辛万苦才找到一条暗藏的地下河。然而这种地下河，连专业探险队都得费尽力气才能找到。可这位大哥早就在这里钓鱼了，看样子还是打了重窝的，不然不会这么说。这个大哥在这里钓鱼，好不好钓？不好钓。而这一切都是因为在钓鱼佬看来，除了空军以外，其他的百无禁忌。毕竟他们可以坐在别人的坟头钓，也可以坐在棺材板上钓，甚至就连坟头上的花圈也可以拿来遮阳。哪怕是碰到了死鱼正口，他们也有解决的办法。对于这群钓鱼佬来说，只有钓到大鱼才会停手，毕竟这事儿就得让所有人知道。于是不管离家路程有多远，也必须徒步回去，亦或者在城里绕几圈，不为别的，只为在路上收揽羡慕的目光。原来美女在钓鱼佬眼前啥也不是，在黑丝和白丝之间，他们只会选择黑坑。比如眼前这位小姐姐，只发了一条在河边拍的视频，没想到短短1天就收获了几10万的点赞。小姐姐还以为是自己的美貌吸引了大伙儿，没想到一看评论区，天塌了，根本没人注意到她的颜值。原来这些男人都是冲着她身后的河来的。更有甚者，已经开始私信小姐姐索要定位了，表示自己只是想来钓鱼，没有一点别的心思。看完评论区后，小姐姐生了一夜闷气，她决定重新找地方再拍一条视频，这一次她一定要夺回属于她的一切。结果视频发出后，网友们仍对小姐姐的美貌只字不提，而且询问位置的人变得越来越多，气得小姐姐表示你们有本事自己找。谁料钓鱼佬里也是卧虎藏龙，不一会儿的功夫，就有人根据小姐姐的 IP 和河道的走势找到了拍视频的位置，就在贵州平安区的红旗桥。小姐姐一看自己的位置曝光了，立马表示位置不对，可谁曾想已经有同城的钓鱼佬抵达位置开始钓鱼了，而且还晒出了照片。评论区其他的钓鱼佬一看到这图，哪还坐得住，纷纷带上设备火速前往。原本小姐姐还以为他们来了会骚扰自己，结果人家根本不搭理小姐姐，直冲河边，眼里只有钓位。这老板人还怪好的嘞，净说些让人去死的话。事情的起因是李大哥半夜去鱼塘钓鱼，却不曾想误入私人鱼塘，还被鱼塘老板给发现了。面对如此不打招呼的偷钓行为，起初老板还很生气，想着一定得好好教训一下这小子。结果转身看到大哥空空如也的鱼篓时，愣是被气笑了。我这一趟3000多斤鱼，你一条都没钓着。大哥也是相当愧疚，当即交代了自己来钓鱼的原因，表示自己公司最近正裁员，也是实在没事干了，才会想到来这儿钓鱼缓解一下心情。此话一出，老板也不忍心继续说下去了，当即就要送大哥2条鱼。你站着吧，我送你2条，我就跟媳妇有个交代。然而这句话再一次狠狠戳在了大哥的心口上，因为他不仅没媳妇儿，尴尬之余撩了一些自己的头发，结果发现自己还没发可撩。老板又哪里能想得到呢？自己说的每一句话都精准踩在了大哥的雷区。对此，看热闹不嫌事儿大的网友甚至还即兴创作，为大哥赋诗一首：世界那么大，偏偏踩了它；鱼塘那么大，一条没理它。尴尬撩一下，发现没头发，老板送2条，没有那个他。估计老板晚上睡觉醒来都得爬起来扇自己2巴掌。我是真该死啊！我这37度的嘴怎么说出这么冰冷的话了呢？